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。今天做一个可以一层一层撕着吃的炝面馒头，这也是山东很有特色的面食了。这个馒头出锅之后，不吃菜都得先吃上2口，又软又有嚼劲，麦香十足，越吃越香。首先在500克的面粉中加入5克的酵母粉，面粉选用中筋特精粉就行。简单的搅拌一下之后，再加入300克的水。做这个馒头后续还要加入面粉，所以刚开始面团可以和的稍微软一点。先用筷子搅拌成絮状，然后简单的和成一个面团。面团不用揉光滑，揉到里外没有干粉就行。毕竟醒发好之后还要再揉一次。接着盖上盖子或包起来就可以醒发了。醒发到体积翻倍，里面都是气孔。夏天估计40来分钟左右吧，冬天比较冷的时候得1个多小时。不过看体积还是很容易分辨的。接下来案板上撒上少许的干面粉，再加入少许的食用碱，大约1克，如果没有也可以不放。加入之后简单的拌一下，取出醒发好的面团，再揉一次，把面团揉光滑，顺便排排气，这样做更省时省力一些。如果有经验，2到3分钟就能揉好，揉得慢也没关系，揉光滑就行。接下来就是做这款馒头比较重要的地方了，撒上少许的面粉，把面团先擀成一张面皮。擀好之后再撒上一层干面粉，然后叠起来再擀。手工做的话，重复个4到5次就行。这样做出来的馒头就是那种一层一层可以撕着吃的了。在家做这款馒头有一个比较纠结的点，就是大部分的朋友肯定都不是专业的厨师，在家做美食能做到专业级别的7到8成已经非常优秀了。这个馒头能做到7到8成，也是醒发的很好，蒸出来白白胖胖的，吃起来也是很软很香，这就已经是非常成功的馒头了。但就是做好之后不怎么出层，这不就相当于白折腾了吗？那和做个普通的馒头也没啥区别，所以这个馒头必须得做好才行。但是想在家里做好还是有一点难度的，就这一步不断的撒干面粉，就需要一定的经验去判断，后续成型的手法也不是一朝一夕能掌握的。这个问题可能是很多朋友都会遇到的，做的都挺好，就是不出层。这样没有关系的，咱们就当普通的馒头吃，慢慢的多做几次就会越做越好了。我们呢，这反复的把这个面糊呢用这擀面杖呢或者压在这个面上，我们起到这个压杠的作用。用这样的方法擀4到5次就可以了，最终擀到了长有30多公分，宽有20多公分的样子吧，然后就把面皮卷起来，接着分成6个面剂子。山东这边做的馒头普遍都大一些，大家可以看到分好的剂子里面分层还是很明显的。最后揉馒头的这个手法就真的不好解说了，所以就只能多切几个镜头，大家参考一下了。今天做的这个馒头其实并不好，比机器做出来的差不少。那之前没有机器的时候怎样去做的呢？大家都应该看过电影《功夫》吧，里面有个耍棍子的武林高手，他是在墙上掏了一个洞，用杠杆的原理去揉面，
这个力度就要比手擀大多了。这就是之前真实的一种做法，随着现在的发展，用机器做出来的会更好。全部做好之后，盖上一张厚的笼布，再醒发一小会儿。趁着这个时间，就可以先把水烧开了。馒头醒发好之后，直接用热水来蒸，全程用中火就行，不用醒发太长时间，大概15分钟左右就行。当然，这个也得看环境的温度。这里有一个辨别的小技巧，就是醒发好的馒头用手轻轻一按，快速回弹，就是醒发好了。馒头放入蒸锅，记着铺上笼布，用中火计时蒸25分钟左右就好了。馒头出锅了，色泽非常好。这种馒头趁热吃，又软又有劲，入口耐嚼，吃起来也很香，而且比一般的馒头更易存放，也是山东很有特色的面食了。好了，为了方便大家去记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，视频下方的备注栏或留言区有文字版的配料，有问题可以在留言区留言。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，可以帮忙关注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那今天的这期美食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也祝大家生活愉快。